门槛小心啊，慢点啊。岛主，这不合规矩。我就是规矩。别怕，有我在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鼓掌鼓掌！慢点啊！好，一百。二拜高堂。哪来的高堂？我们成亲比较匆忙，来不及禀明岳父大人。不过义父牌位尚在，只能先委屈你了。二拜高堂。爹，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做不得数，您千万莫当真，莫当真啊！母亲，对吧？李强，送入洞房。好，走。故事一波波折，狂傲的心融至成花，只有为他不舍，一世宠爱的承诺。子孙延续，早生贵子。团团圆圆，富贵吉祥。我是饿了，饿了，先吃口饺子吧。生不生啊？当然生了。呸呸呸！真是防不胜防。岛主，夫人，喝合欢酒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好！你们下去吧，找钱大要领赏。过来，来，坐，夫人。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永结鸾筹，共盟渊谍，仅以此证。你原本就会识文断字。我何时说过我不会啊？你这分明就是耍我玩嘛！夫人骗我的还少吗？你这是要跟我翻旧账是吧？放心，以后不会骗你。没想到字还写得不错嘛。我还有很多优点，夫人以后可以慢慢发现。反正今日过后，我与他再无瓜葛，会不会写字与我何干？签了这纸婚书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
既然这样的话，就放我这里保管吧。反正以后也没有机会用的婚书，放在谁那都一样。随便。夫人。嗯。我秦尚城对天发誓，此生此世，只爱、只娶花容一人，不负相遇。老大，兄弟牌等着你喝酒呢，快点儿！礼物呢？不是说好大婚之日给我惊喜的吗？哦，那个呀，要不你先去忙，等回来之后不就给你了吗？好，嗯，那一言为定。啊，一年前在天仙楼，我遇到了海盗王秦尚城。误打误撞之下，差点成了他的压寨夫人。不知不觉深深陷入你深邃目光，忘记世界陪你去。谁知秦尚城另一个身份就是我的偶像云鹤大侠。放心吧，我们在江湖上出生入死，同甘共苦。你愿意嫁给我秦尚城为妻？我愿意。不见，想不到海盗王的体魄还是如此动人。蓉儿呢？你放心，我将这位花容小姐关在牢里，好吃好喝伺候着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她不会有事的。你想如何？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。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我偏不让花容与你一起。给我休了他！绝无可能。那便是让我亲自动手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与花容就两清了。从此以后，你的人，你的心，都是我的。他会牢牢地将你拴在我身边。好心提醒你一句，如果你敢毁了他，花荣便会陪葬。我就喜欢你这种硬汉精神，像一只桀骜不驯的雄鹰，让人忍不住想要驯服。如果你的
能与你成亲的人只有我。我会给你一个终身难忘的完美婚礼。秦尚城，你怎么知道是我啊？这独一无二的触感，为夫还怎会不知？不过为夫还是得夸一夸你，蓉儿送我的香囊里的绿草，本是无毒的，但混上菊口，那便是极强的迷药。这是堂主爹曾用过的蝶香下毒法。蓉儿仅见识过一次，便能活学活用，不愧是女侠之冠。那你早就知道了，为什么不揭穿我呢？只要是蓉儿想做的，为夫都会全力配合你。蓉儿不就是想报上次为夫强娶你之仇吗？为夫满足你便是。那你干嘛又突然反悔？可这毕竟是我秦尚城此生最重要的时刻，我还是想跟蓉儿坦诚相待，堂堂正正的拜堂成亲。嗯，那我就随了你的心愿，都出来吧。恭喜小花小姐，恭喜小花小姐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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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大，恭喜秦大佬，恭喜秦大哥。哎，秦大勇，哎，你们倒是长本事了啊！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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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开始啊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嗯，秦尚城，不怪他们，是我迷晕你之后才让他们配合我的。还有三天就是我逃婚一周年的纪念日，上次的婚礼对于他来说是个遗憾，所以这次我要给他一个永生难忘的完美婚礼。加油！加油！哎，办他！办他！这么大阵仗，蓉儿并非三日前才开始准备吧？我确实早有预谋，我的娘亲和她的族人信奉大海，这可是鲛人族独有的婚礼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按照世代相承的习俗完成的话，就会得到海神的庇佑。秦尚城，你生于海，长于海，那我就化身为鲛人，随时伴你左右。这样无论以后我们遇到什么磨难，漂泊到何方，就都能找到彼此了。得其若你，夫复何求。恭喜堂主，恭喜堂主，恭喜堂主。哎，那个新郎新娘就位吧。哦，清浅里那声音，那些粉色的旋律俘获了我的心。携手走花路，余生永相随。珠联，佳偶天成，珠联璧合。什么？
时候理智开始迷失了方向，整个心思全被你霸占。来，恭喜新郎新娘正式拜堂。亲吻新娘，我们的婚房好像在那边吧？那你看那边。这是萤火虫。嗯，在鲛人族的传说当中，萤火虫的光芒是海洋给予的祝福，所以如果我们能在婚礼当日收获这片星光的话，那我们以后的婚后生活就会璀璨绚烂，精彩无比。娘子有心了。哎，你先把我送你的香囊打开。这新婚之夜，娘子迷晕为夫，岂不寂寞？口不择言，你快打开。这世间多少风吹不散，未解的心事在每晚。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城。红叶之盟，白头之誓，书向红笺，素年锦时。永结鸾愁，共盟渊蝶，今已此证。原来蓉儿白日撕了那婚书，为的是这个。当然了，比花蓉非本花蓉，我哪知道那个花蓉是哪个女妖精？你还宝贝似的留着那封婚书，我当然要毁了它。毁得好。秦上城，这次我花蓉是心甘情愿的嫁给你，签了这纸婚书，我们以后就正式结为夫妻了。历经是非千百难，享受生死都无憾，心有灵犀情色缘，人长伴此生年年长相。是爱心喜啊，你提前想好的？我还用想吗？你的名字一直都记在我的心里。荧光为证，天地为誓，我秦上城对花荣不离不弃，直至永远。对了，娘子，说起来，你是不是还欠我一份新婚大礼？我这份新婚大礼还不够啊！啊，既然娘子没有准备的话，那拿一辈子来罚啊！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准备的婚房在那边。啊，走。这是水獭。嗯，夫君送给我的礼物，我自然不能枉费了。蓉儿这个娇美人也与这个水獭堪称绝配，为夫便好生品尝一番这份大礼。哎，你等一下。你看，这对鲛人玉佩呢，是我娘亲留给我的。她跟我说要日后送给自己最心爱的人。如今我把这一半交给了你，娘亲的在天之灵一定会保佑我们的。原来这是岳母大人亲赐的定情之物。嗯，
我自等好好珍惜，我也绝对不会辜负他的宝贝女儿。不过此番良辰美景，我们应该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